谢谢。你们刚刚真的有双簧的感觉。对啊、哦。您如果嗓子真的不舒服，可以让他站在身后。我当我一下。对，你下次什么时候开演唱会，你叫我、啊。请你来。我看你摆那个步子，你是要学小刚就是在台上唱歌的样子吗？因为小刚老师在我心里他是一个很质朴很用心的人，所以每次在台上我看他的视频的时候，唱歌的时候很少有动作，只有这个就是这样简单一个造型，然后一首一首经典的歌曲就自然的流露出来。位置是舞错了吗？是位置吗？没有没有，我其实是有招牌动作的啊。我的招牌动作是问天问地不问自己。啊，那其实我们知道石头是一位模仿高手，今天我们不能错过这个机会。哎、啊，我怀疑你这个喉咙这里是有一个表吗？还是有一个转盘？你自己把它拧到那儿就可以，就是100%神似的学到那个歌手的声音。也算是给今天的选手一个建议，就是想把一个人学的惟妙惟肖，然后可以到以假乱真的程度也不是不可能，就是你尽量的尝试用他的声音去跨界去做各种尝试。你打一个比方来说，可以用别人的声音来唱小刚老师的歌，就是这种。所以你可以用其他的歌手来唱我的歌啊？也可以也可以。哦，用其他歌手的声音。对对，用学友张学友。当记忆的线缠绕过往支离破碎，是慌乱占据了心扉。阿宝，把花瓣这蝴蝶骨呀带你双眉，寂寞沙洲我该思念谁。哎呦漂亮。来不是歌手的啊，比如像周星驰之类的。当记忆的线缠绕过往支离破碎，是慌乱占据了心扉。有哎、欸、当花儿伴着蝴蝶孤雁可以双飞，寂寞沙洲我该思念谁。谢谢。